钱花完了，只好用我的零食换菜。真舍不得。老板，你收不收狗粮？这够像干嘛？我想换菜。是要个帮忙吗？这老板上道，帮我拿根黄瓜。你这够还会求助？哎呀！这老板还退我零食。帮你拆开喂你，不用谢。真香！我的黄瓜呢？快回家吧。狗粮都被我吃完了吗？明明刚才就吃了一口，快给我换菜，我给你表演转圈。狗粮没收了。哎呀！杀个回马枪！没收的狗粮得还我，我再回家自己吃。玩我就是，关注我吧。